还行吧。昨天说完反弹，今天就开始动了。好，今天一样讲一下新闻呢，最后面的时候再跟大家分享一下接下来的行情走势哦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韭菜雷哥，这是一个关于韭菜成长、励志翻身的频道。对，以后一定会励志又翻身哦。我呢会常常跟大家分享一些新闻资讯或是行情走势，然后大家知道我主要讲的内容呢都是以币圈为主，不管是以太坊、比特币或是未来新的潜力项目。如果不想错过任何风险提示或是及时的投资讯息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把这个9按下去就对了。然后呢，以上所有分享都是个人的经验分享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哦。我昨天呢是不是有跟大家讲到瑞士信贷 CDS 爆炸，然后黑天鹅会来的感觉呢？然后我就一直想说，我之前好像讲过这件事啊，到底是什么时候呢？我后来翻了很久，终于发现了，就在这里，在7月7号的时候，也就是3个月前，我就已经看到了这个一模一样类似的消息。可那时候呢，却没有任何新闻媒体大肆炒作。大家感觉出来是什么原因吗？对齁，就是有人故意在放利空消息。为什么要放利空消息？可能10月会有一波不错的反弹，他们想用利空吓吓你们哦。现在讲几个新闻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昨天晚上美股大量的反弹了，因为出现了一个消息，我们来看是什么新闻。新内容哦，在华尔街日报，联合国呢呼吁美联储和其他央行停止加息。因为他们的机构周一说，如果继续加息的话，可能把全球经济推入衰退，然后最后陷入长期的停滞。美股的3大指数就硬生生反弹啦。我觉得这根本不是真正的原因哦，因为基本上我觉得央行们都不太会理它。那至于为什么会反弹呢？主要我觉得是因为昨天的 PMI 指数其实还算 OK，50以上就是经理人采购指数，这个代表未来美国的经济没有到衰退的状态。所以市场给了一定的反应，然后我之前就讲过，说现在要关注的已经不再是 CPI 已经是上一个时代的事情了。所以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其实交易的变化真的很快，你要一直与时俱进，然后随时调整对市场的情绪跟看法。所以呢，接下来要看什么？我讲了超多次，因为鲍威尔那时候讲过牺牲就业率，所以我们要看的一直都是失业率啊。所以，我们接下来就是要一直持续关注关于失业率或是企业的问题，因为企业如果衰退，那自然失业率可能会上升嘛，因为他们要裁员。然后再来就是失业呢，失业人口越来越多，变相的代表国家可能走向一个衰退，所以最终呢会有一个衰退的结果出来，那就是最后的一次大崩盘的时机。我上一集都有讲过了。我们接下来看一个下午才出来的消息，澳大利亚呢，它的利率决策低于预测值。也就是他们缩手啦，终于有央行真的听联合国的话吗？觉得没有很重要啦，他听不听联合国其实也没什么关系。但是大家想到我之前有讲过一件事情，就是呢，因为这个月是美联储加息的空窗期，然后我一直找不到10月反弹的利基会在哪里。然后从英国开始做那件奇怪的事情之后，我发现了，这个月反弹利基就是基于各国的加息会议都还会持续进行，也就是各国货币加息之后呢，当然资金流向就会往那些货币流，变相的可以压抑一点美元指数。压抑美元指数呢，大家都会知道，股市啊、风险市场都会有一定的反弹，所以这就是一直支持我10月可能会反弹的其中一个利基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们现在关注的接下来就是失业率。然后失业率呢，跟之后的这周的行情走势啊，我最后面再讲。然后继续讲完前面讲到的瑞士信贷 CDS。我7月7号就已经讲过这件事情了，可是它到现在都还没爆。然后很多人听到这个消息之后都很恐慌，它可能会爆炸、爆雷，银行股会爆雷。但实际上呢，还有另外一家银行叫做德意志银行，它从3年前就已经一直在说要爆雷，现在已经撑过3-4年了。所以只要是已知的风险，都不太会造成黑天鹅，因为政府可能会去救他们。然后所以瑞士信贷这件事呢，我觉得目前也不用太担心，它会爆呢，一定不是因为它本身爆炸，一定是因为其他的事件爆了之后连锁反应，才导致瑞士信贷发生一定的问题。所以暂时呢10月的反弹呢，我觉得还是会来，而且目前也看到了一点点的苗头。然后至于这个礼拜要怎么操作呢？先来带大家看一张图齁，这个是10月4号今天晚上10点半左右会公布的一个数据，叫做美国8月的职位空缺人数。这个数据呢，就是非农的前哨战，也就是要职位若缺的越少呢，代表就业率就会下降，
因为缺的少了嘛，所以更多人去就业嘛，一定有更多人会失业。所以这个数据呢，今天晚上可以简单关注一下。虽然它们上面的影响程度只有2颗星，没有很高，可是我觉得是非农的前哨战。再来呢，非农就是礼拜五，如果今天晚上的这个数据呢是职缺是降低的，比预期的还要低的话，基本上我觉得我的仓位呢就会报到非农的那一天。因为非农那一天呢，如果它的失业率是高的，就有可能造成下一波的拉盘。那边拉盘呢，我可能就会暂时出场一部分的仓位哦。我也是希望你们大家都可以赚到钱啦。好，然后最后总结一下这礼拜的行情呢，就是我前几天布局的仓位呢，目前就是我会等到非农那一天，如果有一个比较大的拉升的话，我可能就会出场。然后预期到哪里呢？我不太能抓因为现在熊市的话，我觉得它拉盘都不会拉得太高，我觉得简单抓1400到1450之间就好了，所以大家自己去看状况。然后要做空的话呢，我也会等到 CPI 那个位置，因为它也有可能再继续往上拉。你现在太早做空的话，很容易被往上嘎哦，所以大家还是以小心至上。行情呢，大概就先到这里啦，因为后面呢，我们还是要观察盘面才能知道后续的操作怎么做。因为其实很多新闻随时都在变化，所以前面也提到就是交易的转变，其实有时候真的很快。然后呢，后面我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些故事。大家有没有常常发现我都没有分享一些交易所的推荐码？大家知道为什么那么多的博主都在分享交易码？因为这个其实是一个变相的一个赚钱的工具，因为他带你们做合约，假如你们被爆了，或者你们自己操作不当，你们爆仓了，他们都有钱可以拿，然后那个利润其实蛮可观的哦。所以我其实一直没有在做这件事，因为我真的希望大家都会赚到钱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很多的业配，大家有没有发现我都没接什么业配？因为我看业配之后，我一定会看他的项目到底好不好。然后其实我也没有到很大，所以他们也不会给我太仔细的资料，所以我单纯看一下画质、画风。那我觉得这个到底我喜不喜欢，我到底要不要接？然后基本上我觉得画质不好，我觉得没有认真在做的东西，我基本上就是不太会去接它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今天有一个项目，就是他找我，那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暴力的行为啦。可是我也没接，然后我也不说是任何项目方，因为就是不要攻击，就大家还是和气生财。我只是想说提醒一下我的观众而已啦。它是一个关于赌博类型的项目。然后呢，我如果当推广者的话，就是你们赌输的话，我可以抽60%，其实就跟台湾很多的球板很像啊。可是我就是没有特别想做这些事情啊，所以我就没有接而已。然后我只想提醒大家，就是在这个熊市呢，真的不要乱投项目，然后大家还是稳稳的存钱，等牛市到底的时候，我觉得如果真有抄底机会进场的话，我觉得在下一次的机会呢，我们都有机会得到更多的收获。最后啦，如果有任何问题想问我的话，就记得私讯下面的 Telegram 都可以找到我。然后如果想加入我的会员跟我一起打拼的话，我只会收一些少少的费用啦，因为还是要过滤一些机器人想来炸群或是骗我的会员们。所以呢，就一样私讯我的 Telegram。然后剩下的话，如果大家只是看我节目的话，我相信一定也有帮助，也可以赚到钱的。我们就持续关注我的节目就好了。然后我们就后天再见啦，拜拜。